电容有的时候维修这个充电器呢，这个主滤波电容会存电，所以说你需要给它放电。手直接摸上呢，虽然没有什么危险，但是打一下呢还是很难受的。所以说呢，你需要给它放电。放电呢，你可以用一把烙铁啊进行放电，或者电钨丝都可以。但是电钨丝使用呢不是很方便，所以说一般呢都是使烙铁放电，或者呢使灯泡，对吧？所以说你至少还要准备一个烙铁或者灯泡，另外来进行给大滤波放电，这个主滤波电容进行放电。但是呢，使用灯泡有一个几率问题，就是说一般情况下你使灯泡放电呢，灯泡是打不穿的。但是如果某些情况呢，有可能也给灯泡打穿，所以说呢，放电呢最好用这个。这个呢是我自制的一个，因为维修电路板啦、开关电源之类的哈，你大滤波纯电是经常遇到的，所以说你需要放电。千万不要用铁器给它短接啊！有些师傅发视频拿铁器给它短接，那是很危险的一件事情啊。因为你想想，一打火的时候，有时候第一呢声音很大，砰一声；第二呢有可能会给什么东西打穿，这是也有可能遇到的。所以说呢，还是用稳妥的方法放电，或者用这个放电器进行放电。这是我自己做的，大家如果感兴趣呢，我可以单出一个视频告诉大家怎么做啊。其实也很简单啊，做的呢虽然丑陋点，但是它很实用。我一般都是用这个放电。放电的时候这个灯在红，等那个灯不红了就把这放电完成了，然后咱们手摸上呢，在断电的情况下手摸这板就不打人了啊。然后呢最关键的呢当然就是灯泡用来串灯了。电动车充电器维修呢，你用这个灯泡呢用100瓦的就够用了，不能过低也不能过高啊。就是说有的时候呢，你维修完充电器，你不能保证，比如说炸管了，对吧？开关管炸了，你维修完毕了，但你不能保证你这个开关管，万一有哪个地方你没有查到，你上电以后直接一合闸，砰，这个充电器又炸了。所以说呢，而且很不安全。所以说维修中呢要串灯泡啊。一般呢就是在保险这个位置，把保险给它焊掉，然后把这俩灯泡搁在保险两端。有的呢当然没有保险，那你就把热敏电阻给它摘掉，把这灯泡灯这两个端呢焊在这个位置，然后进行测试。如果灯泡呢微亮或者亮一下就灭，代表基本没有短路；或者如果说插电后正亮，代表是有严重短路。所以说你就需要是吧进行再去排查，这就是串灯保护的作用啊。如果你嫌麻烦呢，你可以用这个维修插座，看了吧？维修插座自己做好还是买现成的好呢？个人建议还是买现成，你自己做呢也不省啊，也不省什么钱啊，而且还很麻烦，你自己开壳那还不是很好，所以建议还是买现成的。当然早期我做过，做的也不好看，所以还是建议买现成的，很省事啊。这个呢是在某鱼平台买的，很便宜啊，大约是75左右啊，就这个表头贵了点。如果你要买便宜那种表头更便宜啊。一会儿让大家看一个我做的简易的，虽然很难看，但是也能用啊。然后呢，这就是维修插座，非常实用啊。所以说维修开关电源呢，维修插座是必须得用的。如果你不想花这个钱，那你就用这个灯泡子啊，当串灯当维修插座用啊。然后呢，就是咱们最常见的保险丝啊，保险丝，因为电动车充电器呢需要用到保险丝，它这个保险丝呢很小啊，块头呢跟普通的保险丝都不一样，它是带两个腿的。这个呢网上有卖的，我这些呢花了10块钱，大约是30个左右吧，包邮啊，很便宜。这个保险丝呢有1安的、5安的、8安的、10安的，这个保险丝也有10安的，没必要。充电器维修一般买3到5安的就足够了。8安的有点大，你买3安的和5安的都可以啊。小充电器这个小一点的呢，板子小一点你就用3安的，板子大一点你就用5安的，就是这么定的。这个很便宜啊，大家自己搜一搜，买3安的，或者你直接买一个5安的也可以啊。这就是常见工具啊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我的维修插座啊。这个呢就是我的维修插座，看到了吗？很简陋，但是很实用啊。所以说呢，自己做还是买现成的，自己考虑啊。